大家好，核桃营养丰富，有健脑抑制抗衰老等作用。今天分享一个简单健康的做法，焦香酥脆，吃多了也不会上火。首先准备一小把蒜，用刀把它切成片，切好后放入盘里，再加入花椒和小茴香。接下来在锅里倒入一袋食盐，再放入花椒蒜和核桃，先开大火翻炒，把里面的食盐炒热，需要两到三分钟左右，再转小火不停地翻炒，用食盐的热度使核桃酥热均匀，挥发出核桃仁的一些油分，吃起来不油腻。小火炒了15分钟，像这样核桃表皮颜色变深，用筷子一个个的夹起来放凉，凉了吃起来会更酥脆。看经过了炒制的核桃，每个核桃都张开了嘴，很容易剥壳。炒剩下的食盐用漏勺筛出里面的调料，放着下次食用。核桃这样做焦香酥脆，特别的香，而且更保全了核桃的营养成分，用手很轻松的就能剥去外壳，核桃仁上面的一层皮也是一戳就掉，特别的酥脆。做法还非常的简单，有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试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